它堪称郑州煲汤界的哥斯拉，仅凭几道地地道道的粤菜，一路从广东火到大郑州。众多月薪2000的美食爱好者，一周要来吃8天。想来这里吃饭的人，往往都会空腹绝食1天1夜，因为这里吃下去的每一口都是味觉的享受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简单的烹饪方式，普通人眼里的树根，作为广东20年厨师的他，确实这样说。我睇呢個爛樹根啊，喺我哋廣東係個寶貝嚟㗎。將薏米、陳皮等高端食材放入景德鎮淘來的砂鍋中，溫火熬煮，湯汁清澈透亮，大火猛攻3個小時方可食用。食材的清香搭配肉香，食之一口，好喝的飛起。招牌香芋堡，香芋包裹着紅燒肉，軟糯鮮香，肉香四溢，簡直就是神仙組合。現炒的辣味煲仔飯，飯粒與調料完美結合下，仿佛品嘗到了大地的芬芳，令人沉醉。生嚼黑虎蝦、生嚼脆腸、家燒東海黃花魚都是不可錯過的美食，就連一60多歲的老奶奶都經常帶上5瓶茅台來吃上一桌。